友们，晚上好啊。这期故事呢，实际上并不长，很短，但是呢，人家提供故事的这个兄弟啊，一次性说了好几个故事，所以说咱一会儿慢慢的一个一个给大家说。这哥们这故事他说是我五岁这年呢，我大年三十在家里边跟着我妹妹在我奶奶家玩，当时大人们呢都忙着做年夜饭什么的，没人管我们，我跟我妹呢玩的就特别 happy。 结果等到了大概晚上六点多钟，马上就快要吃饭了，我跟我妹两个人在我奶奶的那个土炕上面坐着待着，结果忽然间我妹就跟我说，哥哥你看那是什么东西啊？我当时在另一头，我没注意这边，而且我手里边拿着玩具了，我就没理他。但是我妹说完之后呢，一看我不理他，直接就藏到我身边上来了，然后就开始往我身后边藏。哥哥，我害怕。我这会儿一听，我意识到了，有什么东西啊？然后我这才随着他的角度往他指的方向看，结果我这么一看，我的妈呀，这什么东西？只见我奶奶家的窗台上有个人脑袋，这人脑袋不太大，有这么个小西瓜这么大，比正常人的头要小，而且人脑袋没有头发，光头，并且这脑袋是就是那种泥土色的，深色的泥土色，感觉这个脸上要不然就是糊满了泥，要不然就是拿泥捏的。但是到底是谁放在我奶奶窗台上的，我不知道。然后我跟我妹当时都害怕了，我就保护着我妹，我们俩就从床上下去了，尽量的照着窗根底下站得远点。可是这一路上我们都没错开眼珠子，一直盯着这泥脑袋，结果盯着这泥脑袋眨了两下眼睛，而且鼻子还动了一下，好像向着我们努了一下嘴，并且嘴还咧开了一下。我这会儿真的不是我不保护我妹妹，我自己也害怕了，因为我也是个孩子。妹，快跑！然后拉着我妹朝着客厅外边就跑出去了。跑出去完之后，大人们一看，这怎么了？这俩孩子，你们俩怎么了？闹什么闹啊？快吃饭了。然后我当时不知道该怎么跟我爸说，我结结巴巴的，不是，爸，我奶奶那窗台上有个人脑袋。我爸当时一听就急了，大过年的，你两个孩子胡说八道的，去。可是我爸跟我这么一说，说完转头他就要离开，结果在边上我奶奶觉着不对劲了，立马站起身来，怎么了？什么东西呀？然后我们俩就揽着奶奶到屋里边去瞧去了。可是不知道为什么，拽着奶奶进了屋，往窗台上一指，只见那个泥脑袋消失了。说实话，直到了今天，我跟妹妹都不能确定，那到底是个拿泥捏的泥人脑袋，还是一个人脑袋铺满了泥，我说不清楚。但是有一件事我能说清，那个脑袋不是死的，是活的，因为他脸上的眼睛、鼻子、嘴都是能动的。好了，朋友们啊，这第一个故事说完了，马上咱说的第二个，因为他的故事挺急的，我怕一期讲不完，咱加点速。这哥们儿这第二个故事，他说的是我十一二岁这年呢，有一次我跟着我妈还有我爸，我们三个人骑着摩托车奔我姨姥姥家那边串门去。但是我跟大家重点说一下，我们不是去看我姨姥姥的，因为此时我姨姥姥已经过世好几年了，是看我姨姥姥的后代，就是我一个什么表叔家里的。可是这一天我们大概是晚上大概七点多吧，骑着摩托车路过了这么一间破房子，然后我呢
当时就坐在我爸车后边东张西望，结果看着看着我就大喊了一声：爸，你俩呢？我爸当时一听完之后，那摩托车的把噌一下把刹车就捏上来了。啊，什么玩意儿，这孩子说的。然后我妈就在后边掐我：哎，别胡说八道，快走快走。然后我爸呢不明白怎么回事，四处张望：什么你姥姥，你姥姥不死了吗？什么呀。然后我妈就急了：走走走，快走快走快走，奔三哥家去，奔三哥家去。然后我妈这么一说，我爸怂了，我爸怕我妈，然后就又轰上了油门，开着车奔我三叔家去了。三表叔啊，不是我亲三叔。但是问题到了我三叔家门口，我爸把车停那，在门口喊着三叔：老三，我们来了。然后三叔从屋里边出来，然后就这个功夫，我爸不得踢摩托车支架停摩托车吗？然后说闲话似的就问了我妈一句：刚才怎么回事啊？什么姨姥姥？可是我爸这么一扭头，同时这会儿我也下了摩托车了，一瞧我妈的脸色，我妈脸色特别难看，脸苍白。我爸这会儿意识到不对了：哟，怎么了媳妇儿？什么事儿？结果您猜我妈跟我爸说什么？先别说了啊，先进屋，回头我再跟你讲。但是我爸脾气急呀：什么事儿啊？怎么了？你不舒服了？不是，孩子刚才不是说看见姨姥姥吗？我也瞧见了，刚才姨姥姥就站在他那破房子门口在那站着，然后好像还冲咱们招手。我爸当时听完两眼珠子瞪圆了：啊，真的？可是这时候我在我妈腿边上站着，我就抱我妈腿：妈，你也看见了是吧？妈，问你个事，姨姥姥是死了吗？我妈当时没理我，而是朝着我爸点了点头。然后我又问：妈，那他是不是看见鬼了？然后我妈还没说话，没搭理我，可是刚要给我解释，结果我三叔出来了：哎，来了。哎呦，是，你这不赶上饭点过来呢？然后一下子把我们这次对话给打断了。可是对话打断了，我们肯定得去三叔屋里去了，进他们家院子了。但是这会儿我也就十多岁，我还是胆小啊，我就害怕，跟我妈是形影不离。结果到了三叔屋里边了，三婶在那说：哎，你这儿子跟这么黏妈妈是吗？你看这么大了，怎么还老吊着他妈呢？结果我小孩我不懂事啊，我就跟我三婶说：我平时不撵我妈，我刚才看见鬼了。然后我这话一说出来，我爸在边上急了：去，闭嘴，这孩子怎么回事？别胡说。我爸说完这话，我妈在下面拿手掐我，然后我也就不敢说了。如果要不是他们当时阻拦呢，我很可能把这话说漏了。但是您别忘了，这话说漏了可就不妥当了，因为我们瞧见所谓的三姨奶奶，那不就是我三叔他妈吗？你搁人家家说这个事儿，这真不太合适啊。但是从这以后，我爸不说再也不去我三叔那儿了吧，每次去我三叔那儿晚上绝对天黑之前回来，因为我们家人好多人都知道这三姨奶奶好像没走，而且还就在他那老房子里边守着呢。好了，朋友们，这第二个故事也说完了。我知道您可能听见我摁手机的声音了，是不是？没错，说一个看一个。接下来马上给您说他第三个事儿。这第三个故事发生在我距离三姨奶奶这件事后边应该也就没有一年。我们家呢
回我家自己的老家。然后到了家当天下午大概是5点多钟，天啊刚开始逐渐看见夕阳。我呢肚子疼，我想去厕所，我就跟我妈说说能不能带我去厕所。但是我妈刚回来，跟亲戚聊天聊得特别投入，然后朝外边看了一眼，天没黑，自己去吧。我呢就继续磨，我不敢去，你跟我去。然后没想到我妈跟我急了，又不是黑天，自己去。完了，我害怕了，只能拿着纸自己奔厕所去了。到了门口走了半天才找着厕所，结果我一瞧啊，我的妈，这破厕所哟，两个破木板房子，左边拿红油漆写着男的，右边拿红油漆写着女的，而且那厕所都不用进去就看得出来特别的脏。但是我肚子里边咕咕叫，生疼生疼的，我也管不了这么多了，我奔着男厕所就去了。结果我进到男厕所的时候，我100%的能够确定女厕所里边是有人的，因为我听见一个岁数挺大的女的在里边使劲儿的声音，就是这种声音。所以我呢当时还挺开心的，因为有人陪着我，我就赶快进到男厕所蹲那儿开拉了。可是等我拉了大概几分钟吧，快结束了，我其实已经准备要擦了，但忽然间我就听见旁边厕所里边传来一声男人咳嗽的声音。我当时听完慌了，啊，这旁边刚才不是个女的吗？怎么变成大老爷们了？这声音比我爸还粗。害怕了，马上我就擦，快点把这擦干净，擦完提上裤子我就往外走。可是一走出去，结果就看见旁边女厕所的那个阿姨从里边出来了。然后我当时特别紧张，抬头瞧了一眼这阿姨，结果这阿姨她认识我。哟，回来了，我听你奶奶说了，说你们今天回来，你爸妈都在家了。我当时回来了。这阿姨一看我吃了慌张的问我，怎么了这孩子，肚子疼不舒服？我当时也不知道我怎么想的，可我可能也是害怕，我就告这阿姨说，阿姨，你怎么能发出男的的声音呢？结果我万没想到，我说完这句话，阿姨站在原地不动了，愣着眼神看着我，盯了我得有好几秒钟。我更害怕了，我就又问她，怎么了阿姨？但是这阿姨没说什么就走了，而且走的时候还告诉我一声，那个你别在这待着，你快回家找你爸妈去，我看着你，快走。我当时一听阿姨特别紧张说这个，我这琢磨都没琢磨，加速的疯狂的就跑回奶奶家去了。回到家，奶奶跟妈妈正在院子里边好像忙活着要摘什么东西做饭了，我不知道啊，咣一下我把门推开就进了屋子。进去之后我奶一看，哟，干嘛呀，这是怎么了？然后我上气不接下气的，奶奶 你们这厕所闹鬼吧？可是我刚把这话说出来，只听见我身后的门有人推开了，然后我一回头一看，哦，是刚才那个阿姨。一下子我就害怕了，就躲到我妈身边去了。结果您猜怎么着啊，这阿姨呢先是假惺惺的寒暄了几句，说的都是冠冕堂皇的话，但是没说上几句就把我妈和我奶叫到一边上去了，并且明显的回避我。等他们聊天聊了有这么一分钟吧，过了一会儿我妈过来站我边上跟我说，我告诉你，在上厕所叫我，我跟你去，听见了吗？我当时一看，我怎么了，干嘛呀，我又犯什么错了？但是这些都是我心里想的，我没问，我就是对着我妈点了个头。
可是从这开始，我就对这事儿极为好奇，到底是什么事儿啊？可是奶奶、妈妈、爸爸，没人给我讲过。直到了后边好几年都过去了，我呀，还是没完的问我爸妈这事儿。结果有一次我妈给我逼急了，就是被我逼的，我妈就跟我说，哎，你呀，打小就老说这鬼神了的，我们就不乐意跟你说。但是我说了你别害怕啊，你奶奶那村里边啊，好多年前有个男的，这男的呀就爱扒女人厕所，结果有一次呢，扒女人上厕所让一个女的她老公看见了，看见完了她老公拿棍子一棍子把男的给打死了，打死完了她老公判了好像是8年9年的，算是误杀，但是这男的就死了呀。可是死完之后，你奶奶他们那个厕所就老出怪事儿，就老有女的呀听见有男的在那周围溜达。那天你是不是在厕所听见有个男的咳嗽的声音，你还跟那阿姨说了，所以人家阿姨找上家里来让我跟你奶奶注意着点，那阿姨说怕给你吓着，但是人家这阿姨她不知道啊，你打小老说这邪门歪道的东西，所以我就特别上心。结果那些日子在你奶奶待着你还记着吗？妈妈不是天天陪着你上厕所去吗？我当时一听完了，我不是，你怎么早不告诉我呢吗？你早要告诉我，我不上那厕所去不就完了吗？咱上村西头那厕所去。可是您猜我妈说什么？嗨，连你三姨奶奶都看见过，没事儿，又不是咱害的他，能出什么事儿啊？咱也不用躲着他。我告诉你，老人们打小就说，鬼呀，并不是那么可怕。这鬼呀，实际上还害怕咱们洋人呢。朋友们，晚上好啊。那这咱说起江西的樱桃，我得给大家解释解释。江西本来是产樱桃的，但是产的是那种小个的野生樱桃，也就是说自古以来江西人就有采摘樱桃的习惯。但是江西产的那个樱桃啊，它不是您理解的那种，这种樱桃呢，它没有像山东啊，或者是也不哪我不知道啊，产的那种樱桃这么红这么大，而且没有这么甜。可是呢，它酸甜可口，也很好吃。但是呢，它这个樱桃不能算得上是一个商品，没有说是把江西的樱桃卖到全国各地的，没到这个地步。但由于人家那儿的当地的这个水土再加上气候特别适合种植这个，再加上啊咱们中国这养殖啊，就是什么种植农业的科技发展，等到了2000年左右的时候，江西那边有好多村子就特别流行种这种樱桃。而且呢，再加上人家天时地利人和，江西种出来的樱桃啊，的确它不见得有山东的大，但是它比山东的要精华。并且据说呢，现在江西这边都能种出来那种南美的车厘子来了。那么明显呢，这些一切都得是靠着咱们人类的科学家还有老天爷给的江西这种得天独厚的气候，才能把这些好吃的水果给种出来。不过我为什么给您扯这个呢？因为这故事发生在好多年前，故事发生在98年的时候。那时候啊，已经啊有极为少量的人在江西开始研究怎么种这种又大又漂亮的樱桃，但是这东西绝对在当时不能算是普及的。也就是说，在90年代末期的时候，江西人本地人的认知中，我们本地产的这个樱桃又小又酸，虽然可口，但没有这么大个儿。那么一旦有人在街上看见有人卖那种就是像现代的这种这么大个的大红樱桃，那指定在当年的时候，本地的江西人得觉着特别好奇了。哎，这就是咱们故事的引子。所以说您得把这些听明白了，要不然后边的故事咱听不进去。然后再接下来就是说故事了。这故事发生在什么时候啊？98年年底。年底的时候有这么一天，这天呢，江西某市有这么个小伙子，这小伙子在家里待好好的，然后呢 BB 机就响了。响完之后，小伙子立马拿起电话
给这 BB 机回的电话，结果对面呢跟他说：“干什么喽？那出来玩呢？我们在你家前面不远的地方大排档吃东西了，来，过来，过来，过来。”结果这小伙一听他们说的这个所谓吃大排档的地界，距离他们家还真不远，再加上呢又是他几个好哥们，所以在电话里边就答应了。于是呢就收拾了东西，这天是于八点多钟出的家门，奔着小伙伴等着他的大排档就去了。然后再接下来就是哥儿几个在大排档是一通的喝，可能喝到了夜里边得有一点多钟才结的账离开的大排档。但是由于啊喝完时间太晚了，再加上这小伙子家里边有两三套房子，人家是独居，所以哥们们就决定今儿就不回去了，要不然就去他们家住，因为他们家距离呢吃饭的地儿走路也就是个十多分钟。所以呢四个小伙伴就一块儿准备走路回他们家。可是走着走着，几个人呢半醉的状态下就发现啊老远处有个大灯杆，这灯杆下边坐着个老太太。这个老太太从远处您看不出来她在干嘛，所以他们一开始没注意，但敢等走到这老太太边上的时候，当时就有个小伙伴说了：“哎，你们看那个那阿婆，阿婆篮子里卖的那个樱桃好大好红啊。”结果呢由于他们也是喝了酒口也渴，马上就一块走到那阿婆边上去看那阿婆篮子里的樱桃。然后果不其然，这小伙子一瞧阿婆卖的这樱桃，我的妈又没见过，怎么这么大这么红呢？所以当时自己还说：“啊，这樱桃怎么这么大呀？这是樱桃吗？”然后旁边的人还有人给他解释说：“这是咱们这儿的新品种，现在周围有一些个别的农村专门种这种樱桃。”结果这一下子就引起了他们剩下几个人的好奇心，当时这小伙子直接就问这老太太：“阿婆，这樱桃多少钱一斤呢？”可这话问完了之后，阿婆本来从头到尾就没抬过头，没搭理过他们，但是现在跟阿婆主动说话了要买的樱桃，可是这阿婆还是不理，一直低着个头提着个篮子坐在这灯杆下边。那咱们这小伙一看，你这卖樱桃大晚上的，你又不卖，你在这干嘛了？再加上这阿婆不理他，所以说多少有点上头，结果呢就有点凶的又问这阿婆：“哎，你这老人家怎么没礼貌呢？卖不卖樱桃啊？多少钱一斤呢？我们买樱桃啊。”这已经是第二三次跟阿婆说话了，但是阿婆还是不理。这几个小伙子就觉着这怎么回事啊？这是。然后结果呢中间停顿了可能得有五六秒钟，然后这阿婆这才慢慢的抬起头来。当时这阿婆的头一抬起来，把这几个小伙子吓了一跳，因为这阿婆的脸呢特别的白，按照这小伙子说呀，就感觉这阿婆像是得了白癜风似的。要是按照当时的想法啊，他们想扭头就走了，不买这樱桃了。可是这会儿阿婆已经抬头了，显然要跟他们说话，所以他们还是坚持着听阿婆到底回答他们什么。可是没想到这阿婆却告诉他们说：“你们几个吃不了我这樱桃，这樱桃不是卖给你们的，你们呢走吧。”哎呦，当时阿婆说完这话，这小伙子给误会了，理解成为阿婆的意思是我这樱桃很贵，你们没钱。结果他们几个人呢脑子当时想的就是啊，这么大晚上的，你个破卖樱桃的，你还瞧不起我们。所以这小伙马上就问这阿婆：“啊，你这樱桃能有多少钱呢？我们买不起你的樱桃吗？多少钱一斤呢？我要买啊。”可是这话说完，这阿婆又沉了几秒钟，告诉他们说：“哼，你们时候还没到，太年轻，吃不了这樱桃，快走吧。”这阿婆说完的这第二句话的时候，其中啊，这几个人里边有这么一个，就咂不出来味儿了，就觉着不对劲儿，
然后仔细就打量这阿婆。然后还没等众人反应过来呢，这哥们立马就在边上拽其中剩下几个人的衣服，而且一边拽着一边说，走走走走，快走走走走，回你家回你家，走了。然后另外的几个人不明白，可是这个人的反应特别强烈，所以当时没招，就没再理这阿婆，然后几个人就离开了。可是离开之后，剩下的人得问他呀，你干嘛呀忽然间呢？但是这人没说什么，只是告诉这几个人，别回头，别再看那老太太，咱赶快走。由于这小伙一边说着一边加快了脚步，剩下的人也弄得紧张起来了，所以几个人就奔着前面左转的路跑走了。赶等跑到安全的地界，剩下的几个人才再次问他，怎么回事啊，你看见什么了，你忽然间赖着我们走啊？结果这人告诉他们说，你们刚才没有看到吗？那阿婆脚底下没有影子，我奶奶说过，没有影子的是鬼，咱们看到鬼了。而且你看到她的红樱桃了吗？她那樱桃里边湿湿的，我感觉她的樱桃像是用血染的。我的妈哟，我喊你们你们还不理我，你们难道没看出来吗？这人这么一说，当时的人一听，大家伙立马就开始回忆刚才的画面。可是接下来其中一个小伙伴一打岔，把这人说的话就完全给扭曲了。当时这人说，啊，我操，你看鬼片看多了吧，你疯了吧，这世界上哪里有鬼呀，你想多了吧，哈哈哈，走，咱们再回去看看他去，他要真的是鬼，我和他谈谈。然后这人这么一说，这么一打岔，一下子把当时的气氛就给弄乱了。剩下的几个人呢，也开始哄笑起来，都觉得他是多余的。但是说心里话，他们并没有转头再去看这阿婆，因为啊，表面上这几个闹腾的人，你看着他显着自己不怕，但实际上心里边还是颤悠。所以接下来几个人慢悠悠的就回家了。然后这天发生的这个小插曲就这么摆在这儿，等转过天来呀，一觉醒来，小哥儿几个就把这事儿都给忘了。可是转过天来醒来，已经是中午12点钟了。其中两个人先醒的，睁开眼之后，就在客厅里边打开了电视机，开始收拾东西。两个人其中一个呀，拿着牙刷子，一边刷着牙，一边坐在小伙伴家里的沙发上，在那看着电视，迷迷腾腾的。另外一个呢，在厕所那边正在洗着。结果这电视看了还没一分钟，这人忽然间就对着电视尖叫，我的妈呀，咱们的看见鬼了。由于他当时喊的声音特别大，顿时间把在场啊睡觉的那两个还有厕所的那一个都给惊着了。接下来几个人都迷迷腾腾的就过来了，你干什么呀，你喊什么呀，怎么了？可是这时候这小子张着大嘴指着电视，你们快瞧。然后在场的人呢，一看这电视上正演着午间新闻，可是这午间新闻上演的这个内容是一个记者正站在一个路口那儿进行现场的采访。虽说当时采访的是一个警察，警察在面对记者说话，可是警察侧边的背景看的是非常清楚。当时的背景啊，有个老太太躺在地上，这老太太身上盖着白布，那脑袋顶子上露出来一块，能看见老太太花白的头发，还有就是老太太的脚也露着，很明显这老太太已经因为车祸去世了。但是在老太太的身旁放着一个篮子，那篮子是拿那种草编的，一道绿花一道普通的干草花这么编成的一个菜篮，而且这菜篮边上散落满了一地的
红樱道。然后他们刚看到这一幕，已经吓得够呛了。结果这时候正在被采访的警察叔叔说，那个这辆汽车的行驶时速呢，大概有70公里左右，直接就冲上旁边的人群了。可是人群都躲开了，但是这卖樱桃的老太太没有躲开呀。哎呀，呼吁所有市民呢，千万不要在街边摆这种摊位。而且这汽车冲过来了，老太太还在顾着她那一篮子樱桃，这不一下子麻烦了吗？老太太没了命了。可等警察同志说到这儿的时候，他们旁边的小伙伴就有人站出来打断了。喂，哎，这老人家是不是昨天咱们看到那个卖樱桃的？这路口不就是你家前面那个路口吗？可是这人刚说完，旁边打开电视机发现这新闻的那个人立马打断这人说，喂，你别闹了，你看一下这新闻的日期，上面写的清清楚楚，这是三天前的新闻呢。结果这个人的话一说完，在场的人全部瞄上电视机，然后一看呢，原来现在是新闻重播时间。这新闻不是新新闻，这是三天前录制的新闻。那么也就是说，昨天晚上他们看见那老太太，再加上老太太跟他们说的话，他们顿时就明白了。当时这小伙子们身上是一阵一阵的过冷汗，不过隔了几秒钟，其中一个脚胆大的他说，你们也别怕了，我觉得这阿婆不坏啊。你看昨天晚上咱们找她买樱桃，她说咱们还年轻，时候没到，她不卖给咱们樱桃，那证明她不想害咱们呢。那么如果昨天晚上要是那种时辰到的人找她买樱桃，那是不是就会出事啊？结果这个人说的看法，旁边的几个人都非常的同意。但是虽然他们逃过了一劫，可是这几个人呢，这件事发生完之后，从这开始20多天晚上不敢出门。尤其是就是住在这门口那个小伙伴，打这开始出了小区门不敢往左手走，因为每次走到左手边上，尤其一路过那个路灯，他就老觉着有个老太太坐在路灯下边。好了，朋友们，今儿的故事说完了。这个故事说的版本呢，其实和网上传的江西红樱桃事件呢有很大的差距。那江西红樱桃说的什么滴血的樱桃给吃了，那不真实。你说谁吃湿不乎乎上面带着血的樱桃？而且我看他写的还说什么吃了一个没咂不出味来，吃了两个才咂不出来有血味，这有点太不合逻辑了。我觉得咱听友说的这非常合逻辑，但是呢，不能因为它合逻辑咱就真往心里边去，这是绝对不存在的。因为这世界上没有鬼，这就是民间以讹传讹传的一些故事。我觉得兴许啊，这可能发生过一起交通事故，撞死过这么一个老太太，但是后边这个故事应该就都是咱们老百姓乱说的了。所以希望您呢每天抱着一个正常心态来收听节目。好了，那今天咱就到这儿了。朋友们，明天的节目更加精彩，咱们明天晚上再见。